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猪猪，把自己全副武装起来，因为海边风太大了，准备下去找货了，走吧。哎呦，刚刚给摔了一下，因为我看到这里面，你看。 一条花鳗露出来，太激动了，然后从这边上滑下来，还好裤子没破，哇，大腿这一侧给划了，这个海蛎壳刮的太痛了。我准备来抓了，抓这条花鳗，这只应该很好抓到了，在这里，不是死的哦，是活的，活的花鳗。哎呦，他们就爱钻石粉里面。 给它勾出来。哦呦，哎呀，哦呦，给它慢慢的靠近。哎呦，我掐住它了。你看，这条挺肥的个头。哇，赶紧放桶里，我怕它咬我。给划掉了。哎呦。 来进桶来，这条可以哦，继续再下去找一找看吧。这里面有个小缝，可惜没倾泻。这边小缝里找一找看。你看，这边有一只小脚都露出来了。 嘿，出来吧！这只石头蟹可以的，感觉它好像，应该是刚打过架的，后面爪子都没有了，呵呵，这只可以逮的哦，说不定这里面有一只大的，看看，这只先放桶里了，看看底下是不是有一只大的。 没有，会不会逃跑走了？这缝里只有小螺啊。这里面好像有哎。 从这后面看一下，不管了，我直接伸手下去摸。喂，好像有碰到，在这里。这块给它绑个，哟。 没了，我已经长到草长了。这水涨得太快了吧！刚才应该快速的把这个大石块搬开，不然它跑去了，看还能不能让我摸到。 天哪！哇，一条小青龙，你看，哇，哎呦，你看这个头可以吧？先扔上来，我看你还有没有别的小伙伴在这边。这水太多了，不知道怎么找了。你看那条小青龙可以吧？就找这种缝里面的。哎呦！ 小缝也不要放过。
起来也是没。站起来，突然间天就暗了，早后的时间过得特别快。天黑了，不早了，回去了。感谢大家今天观看哦，拜拜。